绕而下。九六相中时，五行之分，即由于阴阳之变。宗主书数，河图之数，本于天地生成之象，盖自无入有，首位太极，一气既动，两仪已分，两气相当，五行已聚，故河图象之，其数自一至十，分为阴阳，阳其阴偶，各得其半，而生化之本，必基于二气之和，五行之分，即由于阴阳之变。